犹豫的呢？有在考虑的呢？深深，还是鱼子酱你会输？谢谢小杨的9个玫瑰。睡晚了我昨天是正常睡觉，只是今天比平时都更早起，因为昨天晚上我做那个小狗饼干，然后我就在那儿揉那个面包配那个饼干配揉了之后，它要放1个晚上，就是放8个小时，第二天早上就起来做，不然就容易放坏。然后我昨天就是因为那个面包那个饼干配得冻1晚上，然后昨天做完了之后就冻了，然后今天早上8点多就得起床起来做才行，但是我没有起来得到，我9点钟才起来的但是也很早了，我起来早上闭着眼睛在那揉饼干做饼干，真的是晚睡早起。对，而且今天下午又一直在外面嘛，然后就一直感觉到晚上也没有好好休息一下，我感觉又累又困的。让福宝直播挺好的，让福宝代替我直播。谢谢小杨的闪耀和小星星。一个定焦一个散光灯好贵。什么定焦灯？什么定焦散光灯好贵？散光灯吗？这是什么的？定焦灯和散光灯我不知道呀，没听说过。欢迎小健，我是好瑶。我今天晚上还要做海报感觉事情还蛮多的，我的那个东西都还没弄完。我一会儿下播之后，我还得先去把小狗的饼干给它弄了，因为我又做了另一个饼干。给它做完了之后，我还要再弄一下海报，因为明天要发一个海报在群里面，就是那个活动怎么弄的。而且我明天还想出去拍立得，哦天哪，怎么这么多事情？定焦定镜头，谢谢我的闪耀星河和11个闪耀，谢谢哦。镜头一般都很贵，一个 TT350闪光灯，闪光灯，镜头都很贵，反正我觉得镜头都挺贵的。定焦镜头，深深准备买多大的呀？50吗？50定焦吗？你家猫咪？我家不是猫咪，我家是小狗，不是猫咪。他们其他的他们养的是猫，他们都养的是猫，就我养的是小狗。副厂，这里是小狗不是猫咪，小狗。腾龙的可以呀，腾龙多少钱啊？但是腾龙感觉挺好的，腾龙。谢谢 David 的牌，谢谢哲哲的牌。但是买灯确实还蛮贵的，买灯就是但是对于一个专业摄影来说，灯是必不可少的东西，因为你拍东西必须得闪光灯，就是必须得要灯，因为你出去拍的话。如果遇到天气不好或者怎么样的话，还是得需要灯的。如果你想以后往专业走的话，那确实需要灯。50应该够用，我也觉得一般常见的就是50，定焦50镜头，定焦50。我之前的那个佳能也是，我不是说我当时买了2个镜头，一个是变焦原创的原配的官配的那个变焦镜头，然后我就专门买了个人像镜头，就是定焦50的，挺够用的了。如果你只是拍人像，普通拍，而不是说当个摄影拍的话，我觉得挺够用的。谢谢白白的11个星光闪耀，谢谢白白的10个星光闪耀，谢谢宝宝。让我看看你家小狗，你也买只小狗。你买小狗可不要就是3分钟热度，你得想好了再买，就是你得对它负责任，就是买了你就得好好养。没有闪光灯是吧？你要去拍别人的话，必须得闪光灯，因为有闪光灯你才会那个啥，就是你有闪光灯你才会晚上才会拿捏。因为一般情况下相机晚上你没有闪光灯的话，它就会就是那个会很高，那个
噪点会很高，你得把那个亮度调到很高很高，但是那个噪点就会很高，所以说必须得要像那个闪光灯。晚上大舞台丢帧了，输了，为什么输了还加1颗星？昨天我看白白他说你们不输不赢的，你们今天输了为什么还加1颗星？这是为什么？我肯定会好好养，我一般喜欢小狗，这小猫和小狗更喜欢小狗一点，我是狗狗叫的。战绩太好了我懂了，是不是你们虽然输了，但是你的战绩太好了，所以说给你加了1颗星，是这意思吗？今天吃了几个柠檬？以我的聪明才智，我只吃了1颗柠檬。以我的聪明，我今天可是答对了2道题，还有好几个粉姐没有看见我，他就没有抽我回答问题。其实我猜对了好多个，但是他抽我回答了2个，就是反正我回答了2个都回答对了，咱们就是说狠狠拿下了1分。谢谢蛇年的灯牌，然后吃了1个柠檬，吃了1牙，太酸了，太酸了，太酸了。回力正，我们可以点点赞哦，咱们可以点点赞哦，点点赞哦。欢迎874，谢谢小健的点赞。谢谢梅欧老师的灯牌，晚上还有梅老师。谢谢梅欧老师的11个闪耀，欢迎宝呀。可以点赞哦，我们家把赞赞点起来，赞给抽起来。瘦了呀？没有瘦，我本来想我之前还跟你们说，我说我想夏天瘦出人鱼线来，但是我感觉现在都几月份了，现在都5月份快结束了。这是什么？我看见了什么？天哪！咱们白，要不你留一点给20号。40了，恭喜我们白走升到40级，恭喜白白升到40级，好耶好耶！又是在我这升级的，你在我这升了好几个了。谢谢我们白白的水草花园，谢谢白白，谢谢白白。恭喜白走，恭喜白走，恭喜白走，升到40级喽！哇塞，你是我们这儿，你是我会员里面。不是。我笑死了。梅六老师应该是最高的，梅六老师42级，应该是我会员群里面最高的了。那你是第2了。我现在会员的值又掉了1个，现在只有12个了。谢谢人天点赞。欢迎冰冰，谢谢冰冰的灯牌。我是门主小弟，什么？你还是门主小弟吗？暂时的20号再续。但是今天你什么时候掉啊？因为今天今天好像是那个核动力掉了。核动力的掉了，它掉了就是退群了，然后现在就只有13个了。欢迎小斑马。明天到期，你是不是后天就退群了？你要赶紧趁后天赶紧给回群，赶紧续一下。我下个月暂时了，什么意思？暂时了什么意思？不是吧，生生。你这暂时什么意思？给我一个明确的答案。谢谢林天点赞。
不是吧，莎莎，你也要离开吗？心碎了。你这个暂时什么意思呀？你这暂时什么意思？请问，请问，请问，深深同学。谢谢小健的点赞。天哪，我觉得果然化妆不能化太早了，化太早了，我今天就是一早上就化了待一天，我感觉现在属于一个晕妆了，感觉这个快没了，下面一坨了都变成。谢谢小姐的点赞，还是刚化的时候是最好的，果然什么都是最开始的时候是最好的，人也是刚见面的时候，刚认识的时候最有新鲜感，最好的。欢迎爹成。谢谢鱼子酱点赞。爱让我们流多少眼泪，你的眼神充满美丽，带走我的心跳，你的温柔。我们3000点赞了，咱们再点点，我们点到5000，今天点到5000吧，点到5000的时候给大家来个shaker， 哎 ，heart shaker， 突然忘记叫什么，突然忘记它的名字是什么了。欢迎原来如此。谢谢原来如此的灯牌。给你出个冷笑话，行啊。我看看你要出什么，我看看你要出什么冷笑话。让我听听，让我听听，这是个什么冷笑话？世界上有北京、南京、东京，为什么没有西京？西京，所以说是为什么？西京，西天取经，所以是为什么？西游记。他说西京嘛，我就想到西天取经。欢迎 CY， 因为唐三藏，为什么？为什么？我没懂呢。西京啊，好神经啊！天哪，西京被唐僧取走了。刚刚那个叔叔说。唐三藏，我都还没有反应过来，我说为什么因为唐三藏，然后你说西京，然后你这样说西京被唐僧取走了，我说好，果然是冷笑话，就是人在无语的时候真的会笑的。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冷笑话为什么最后会笑了，因为有时候真的会被答案给雷到，就是听到答案真的会无语到笑的。谢谢小坚的点赞。
气笑了，也不是气笑了，因为也不气人啊，就是无语了，无语笑了。人在无语的时候真会笑的，无语的笑了，这是完全没有想到啊，咋是这？欢迎生而平凡。所以说鱼子酱你是在哪儿学到的这些冷笑话的？你是在哪儿看的？今天刚看到的。你在哪儿看到的？一般我平时都不会主动去看这种冷笑话，一般我的冷笑话都是别人给我讲的，然后我就记住了的，或者是我突然刷到了然后看见的，我也很难就是会专门去找这个冷笑话，基本上不会专门去找这个冷笑话。哎，青梦。谢谢锅巴肉的点亮粉丝团，谢谢锅巴肉的灯牌。戴隐形眼镜戴久了真的好看，就跟化妆一样，化妆化久了它会花，隐形眼镜戴久了也是眼睛好看。你们有戴过隐形吗？有没有戴过隐形的包？戴过隐形就知道戴隐形是什么样的感受了，而且我发现隐形和美瞳还完全是不一样的感觉。戴着小健应该戴过吧，如果你平时会化妆的话，小健你是不是戴过？欢迎3D。眼睛小戴不进就放弃了。我跟你说，第一次都是这样的，我第一次也是戴不进去，但是我比较胆大，就是我胆子比较大，我就是不怕，我会直接往里面戳。我第一次就是直接往里面戳戴进去的。就是如果你害怕，就比如说你的眼睛你看着，就是你聚焦到你的那个就是马上要进眼睛的这个美瞳上或者隐形眼镜上，你就会感觉有东西要进眼睛里面来，你就会很害怕，就会眨眼睛。所以说每次一戴上去你就会眨，然后它就会粘住一起，然后就会滑片。所以我就首先你就不要怕，只给它怼进去就好了，就你戴习惯就好了。刚开始都是这样，你眼睛翻大，然后就可以戴进去了。谢谢高冷数学的牌，谢谢鱼子酱的点赞。一般就是这样就可以戴进去。但是其实一般这种都是你戴习惯了就好。但是我觉得说，可能对男生来说，平时也就是戴框架眼镜，也不会说去戴隐形之类的。但是真的，我觉得戴隐形真的感觉很难受，就是戴久了，而且会就是如果是不讲卫生或者是怎么样的话，眼睛很容易就是发炎之类的。所以说能不戴还是别戴。欢迎小颖，晚上好，小颖。谢谢鱼子酱点赞。自己修刘海了吗？你怎么知道？我刘海基本上都是自己修的，我头发
我头发我包括我下面头发剪，我都是让我家里面帮我剪的。我基本上都是自己修刘海，我从来没有去理发店剪过刘海，因为我觉得理发店剪刘海的话，就是会很那个，很容易给你剪毁，他永远都不知道一丢丢是多少，他给你剪一丢丢就可能直接就是没上，太齐了。其实它也不齐，只是你给它扒拉，就大概是齐的就行，给它不拉它就变齐了。它大概就齐了就行了。你说它绝对整齐的话，那其实也没有，就是大概齐的就行。后期我都是 P 上去的哦，那也挺好的。哎，所以小健你是近视吗？小健你近视吗？欢迎9万里。而且我已经我基本上有刘海，我从小学4年级开始我就有刘海了，差不多小学4、5年级，5、6年级开始我就有刘海了，我一直到现在，一直都是这个有刘海的，所以说我已经练出了，就是说非常有经验的，就对我自己来说就是很适合我自己，非常有经验的剪刘海的技术，已经被我自己练出来了。有一点200多度，那也还好，200多度，我觉得100、200度都可以忽略不计的那种，除非你要开车或怎么样，需要戴眼镜，不然的话，我跟你说，就是平时都可以不用戴眼镜，都可以的。欢迎林雨峰。开车就戴是吧？像开车这种必须得看清楚，就是太危险了，所以说必须得戴。但平时就不用戴。平时的话，我觉得就是200多度，其实是能看得见的话就可以不用戴，因为戴眼镜其实也不是很方便。欢迎死哥，特别是以前口罩的时候戴眼镜，你还会就是戴口罩，它就会有雾气在那个镜片上。哎，小莫，我们还差4个赞，给大家来一个，终于40，是的呀，宝宝，给大家来个切克 heart 切克，谢谢小点点赞，终于40了，我们宝。本节目是亲子教，严肃点。耶耶耶耶耶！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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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谢谢小姐的点赞，给大家来一个 heart shaker。
너의 날 사랑하게 될까 간절히 바란 너도 나와 같기를 Oh yeah 맘뿐이지만 먼저 다가가 사랑을 말해주자 하지마 Baby be my love Baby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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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이상하게 생각해도 어쩔 수 없어 他在说什么？理他干啥？直接给他拉黑就行了，搞不懂。神经兮兮的，就是说。噔噔噔噔噔噔噔。嗨，九九一。像这种都，像这种直接都不用理他，我感觉，直接都不用给他多费口舌，都不用给他多说什么。欢迎66。欢迎包子。跳成手势舞了，省去脚的功夫，直接就变手势舞了。乌鸦坐飞机，这个好像，这个是不是那个名字？发牌，里面好像就有一句乌鸦坐飞机的台词。欢迎冰冰，谢谢你们的灯牌。
谢谢 BB 不点赞。小健在干什么？你在边上？你在玩游戏，还是说在什么？然后在直播看直播？谢谢小健点赞。现在会值班了哦，对，你说今天会值班，你说昨天休一天，然后今天和明天是不是值班？你周五的时候说的。那你值班的话有工作吗？你值班的话会做那些工作相关的事情吗？还是说就只是在那待着就行了？想不想还是做一些的哦？但其实我觉得时间还挺长的，你就是休息一会儿做一会儿，休息一会儿做一会儿，就是想做的时候做一会儿，应该还是可以做一些吧，感觉时间挺长的，一个晚上。欢迎大姑。月底就会轻快一些是吧？那感觉也挺好的，这样的话你至少你可以就像是像作业一样，你提前做，总会就比如说像周五周六周天的作业，你周五做一些，你周六周天就会可以轻松一点，就可以多玩一会儿。哎，这猪340。直到周二晚上下班。你这次哦，对，你要值2天，周天和周一，周二就直接周二下班点就直接下班了是吧？欢迎露拉拉。做了一个后期，真太难了。我感觉生日剪的视频挺好的呀，我看你剪了，我看你发的视频了，真剪挺好的。谢谢黑梦的灯牌。周二晚上回家，晚上吃饭，晚回家。好，谢谢大家的灯牌。结果被推迟，周四再去吃，那也挺好的。谢谢黑梦的大啤酒。
就像我之前，我本来20号办完那个周年，不是我21号，我就想的是21号约我家狗绝育，结果我刚跟那个医生跟那个动物医院约好，我说21号绝育，结果晚上我朋友就给我发消息说21号他过生日，让我过去吃晚饭，然后我就跟那个医生就是说换一个时间，就有时候他就是这样的。那个是白天录的哦，所以说你说是晚上录的，不知道怎么剪是吗？但是说实话，你晚上录你必须得有光才行，你白天录的话它会有自然光，但你晚上录如果没有光的话也挺恼火的。欢迎花糕。谢谢花糕的灯牌。我觉得深深你再练，你再多练一会儿，再多练一段时间，你可能就和三通一样了，就是慢慢的就往那种很正式的摄影路上走了。然后到后面你就要去问他们怎么拍了，然后你就要开始买各种装备了，会不会？天天都有约？我没有啊，我没有天天都有约啊，我是21号，我21号的时候我朋友过生日，21号朋友过生日，然后去帮他过生日。我平时就是闲得很呢，我就这周六的时候，我这周5、这周6，我本来想找我朋友玩的，就是自己在家会很无聊，我就找我朋友玩，结果朋友他们都有事儿。不过幸好周天我也有事儿，不然的话我又自己在家待一个周末了。我现在和喵老师很像，装备太强了。你现在也很有装备了呀，你拍到后面的话，你装备也越来越多了。微调参数都百搭，那不是就是学嘛？其实这些都是可以学出来的，或者是你的经验慢慢变好了之后，这些就会自己就琢磨出来的。所以说我说，深深后面就会越来越像三通老师，装备越来越多。感觉有点拍摄有点天赋，那不挺好的，但是这个都是可以练出来的，只要你自己觉得好看，就是你有一定的审美，都会拍出来好看的。欢迎49。感觉你在骂我，但是没有证据。是不是就是说有再好的相机，然后不会拍不会调也是白搭是吗？但是这些都是可以练出来的，声音还得学。我之前老早就想学 PS 了，但是我到现在都还没有学会，因为 PS 太难了，还不如就学还不如就弄醒图。现在醒图可高级了，很多那种就是功能就是都有的，就是你平时要用得到的功能都是有的。我没有。cos 照主动找老师，沈老师能不能帮我们拍照片？沈老师应该他想你自己后期，他说开始想我可以帮你拍，但是你要自己后期，是不是？应该没问题，真的吗？所以你不是说你不会修吗？你不是说你只会拍吗？欢迎西安。PS 入门到什么？小七你会到放弃？我没有看到那个放弃那个字的时候，我还以为你会呢。
但是因为 PS 确实挺难的，电脑上的就是挺难的。我之前上大学的时候就想学到现在也没有学会。邮费25顺丰。美图秀秀简单搞，但是我觉得美图秀秀它的功能就是可能我没有用习惯美图秀秀，我现在基本上都没有下载美图秀秀，我基本上都是用了醒图，我觉得醒图的功能更多一点，然后所以说我觉得就是感觉醒图会更好用，一般我朋友他们我都会推荐醒图。我会就是拍这样放，真的吗？小齐你会吗？昨今2天拍爽，叔叔今天这2天又去哪儿拍了？这个周末又去哪儿拍了？欢迎一直江，就是拍照一时爽，修片火葬场是不是？漫展这2天有漫展吗？这个周末也有漫展吗？像素蛋糕可以花钱修图，对，像素蛋糕也可以那个，你一口气 P 很多张图，就是批量 P。但是我不会用像素蛋糕，我之前我朋友也给我推荐过像素蛋糕，但是我不会用，然后所以说还是用了醒图更那个一点，用习惯了，在自己的舒适区，而且会就是习惯了的软件会更快一点，反而 P 图会 P 得更快一点。我们去找龙姐玩一下吧，又去找龙姐，找老搭档玩一下。其实 PS 修人像有专门的人像插件，我好像知道，但是就是不会修，打不了一点，没关系，就是玩，不会 P 图。现在我感觉男生基本上都不会 P 图，男生能拍都算不错了，很少，除非你真的很喜欢摄影，或者是很喜欢就是这方面的然后会经常拍的话，你才会学修图，才会知道怎么修。300、800张2秒搞定，真假的？我只知道当时我不是要批量，我当时也是属于是批量修图，然后我朋友就说你用像素蛋糕会修得很快，就不用一张一张去修了，他说那个就可以批量修，但是我当时放弃了，因为我是属于是每一张它都不一样，就你修的点不一样，所以说每一张都是单独调的，我就没有用它那个像素蛋糕。谢谢小杨的鲜花。懒得修，主要有时候收敛不好。对，因为每个人审美不一样，特别是修人的时候，你修的人不一定就是别人喜欢的样子，所以说修图这种还是自己修，自己按照自己喜欢的方式修。就有时候比如说像你去那种摄影棚啊，或者是写真馆拍，他都会问你很多就是后期你的意见之类的，就比如说你想修的自然一点，还是修的精致一点，怎么样，他都会问你。就有些他不喜欢，就喜欢修的自然，你给他修的很过，他就会不满意。所以说我感觉修图这个就是众口难调，就拍的话还好，就是修图会众口难调。白白学200，什么白白学200？欢迎我小龙，也不没必要。但是你这不是那个吗？你这不是也是自己兴趣爱好吗？但是你兴趣爱好搞那个的话，确实得需要自己修。像叔叔经常去拍漫展，你后面你都可以在漫展接那种场照。就是我之前有个朋友，就是他买了个相机之后，他就自己练拍照，然后他也是2次元嘛。然后他就自己找模特多拍，然后后面他就在漫展约场照，而且很便宜，他约场照就可能就是50多块钱一组，还给你免费修4张，然后就很多人找他拍。好久都没用了，拜拜，你也会像素蛋糕修太过跟坏人一样。对呀，但是有些人他就是喜欢修太过，他就是喜欢那种网感一点的，但有些人就是会喜欢自然一点。所以说就是
所以说就是怎么说呢，就是 P 图这种哈，每个人的风格不一样。可以免，真假的？我只拍着玩。叔叔你也可以啊，你后面就是你拍着比较有经验了，你可以去约场照。就是你觉得你的拍照技术获得了你的客妹的肯定，经常他们都夸你拍得很好，然后你就可以去试着，你开始你就25啊，或者是这种便宜的收，然后后面你可以慢慢越拍越贵，然后你后面就变成一个专业的摄影，喜欢自然点的。但因为我觉得就是你修太过的话很难把握那个度，所以说一般都是会就是你给别人修的时候都会修的比较自然，就是会比较浅。牌在变，怎么了啊？你们在玩游戏？你们在打牌吗？谢谢10万的灯牌。但是其实真的是可以这样，这不亏是一门后面可以就是把那个什么，就是把兴趣转化成一个副业的一个点儿。他们在说团名字是什么？他不是在说牌仔变了吗？酒窝都没了，笑死！需要会 PS 和 LR 是什么？这个我不知道，我只知道 PS 和 PR 是不是 PR 好像就是修那个视频的。欢迎林雨峰，欢迎树团团。就是调色很难调，对，调色很难调，特别是如果你前期就拍废了，后期调色更难调。一般我就是出去拍照，特别是约拍那种，或者是跟我朋友他们出去拍，我都是你必须前期就给拍好，就我不接受前期拍不好，纯靠后期拉，因为很难拉，就是属于是你前期都不好的话，后期根本就没法救了，就哪怕你那张照片非常的完美，但是也救不回来。白白哥在这里吗？你找白白哥哥干嘛？白白哥不在这里，他现在不在。谢谢树团团的灯牌。想他了，你可以行，一会儿我替你转告他，可以吗？我一会儿替你转告他，丢了，对，他现在不知道在哪儿，他现在不知道。来了，你的白白哥哥来了，你快去找他说话吧。来了什么鬼玩意儿？有人想你了。眼睛太卡了，卡，这不挺好的吗？有人还挂念你，你不在，有人挂念你。谢谢龙之江的灯牌。就是调色，后期调色不用讲。小七，你为什么会这么多呀？你是自己学的吗？感兴趣学的吗？还是说工作跟这个有关？感觉小七很会的样子，就是很懂。我感觉我都不知道这些。终于是日，终于40了。做平面的，难怪你知道，难怪我感觉你这些都知道。做平面的是哪一种平面呀？平面模特那种吗？还是说平面设计之类的？感觉就是做平面设计之类的就会很懂修图啊，或者是这些设计哦。天哪，我们今天早点下播吧，我感觉我下一秒要把那个隐形眼镜给眨出来了，眼睛太干了。这18，天哪，真假的？就是戴隐形戴久了，就是会这样，太干了，就是眼睛缺氧。而且像我这种戴大直径的，
就会那个什么。而且真的我觉得要不是因为我真的眼睛近视到就是属于是没办法，就是不戴眼镜就看不见的话，我真的是不想戴隐形的。但是因为我就是平时化了妆，我就不想戴那个框架眼镜，因为戴框架眼镜的话，就是你贴了睫毛它就会压着很不舒服，所以说我一般都会戴隐形。但是戴隐形和美瞳不一样，因为隐形它的透氧度更高一点，美瞳它有颜色，它更厚一点，透氧度更低。像我们这种经常戴美瞳的眼睛就会很干，然后时间久了就会得那个干眼症，眼睛上面就会有那种白色的小丝丝，就是那种你可以给它拉出来的那种。我不知道你们遇到过这种没有，就是这种就是干眼症，就是你戴久了它就会这样，就是很容易就眼睛缺氧，就会很干很难受。但是没办法少戴隐形眼镜，因为不戴就看不见。我除了我一般都会戴框架眼镜，不对，就是化了妆就会戴隐形，一般就是很少戴框架。39了，对哦，小健都39，小健也快40喽，小健下一集就40了。不戴眼镜，我不戴眼镜，我跟你说，我完全看不见。我现在眼睛400多度了。我现在属于是不戴眼镜，一个人站在我面前，我可能看见一个人站在我面前，就是他整个人的模样，就是那个大概我知道，但是你要说我能看见他的五官，我看不清，真的就是什么，就是400多度，真的就是整个世界都是模糊的，而且还是加100的闪光。9到40好像要1万多，39，这么多吗？17000，越到后面是不是越难？这样眼睛强了。现在我是框架，如果我这不是框架的话，就是有镜片，就其实有镜片的话，睫毛会抵着眼睛，而且你的镜片越厚，它会把你的眼睛弄得越小，就是透过那个镜片，把眼睛弄得越小，太难了。驳回，直接驳回。欢迎287。我以前一直都以为就是成年了度数就不会长，但是现在还在长，我在害怕，我害怕我以后要是长到了600度，如果但凡有一天我长到600度，我就去做那个隐形眼镜就那个眼镜手术，就是近视眼手术去了。但凡我以后度数高到什么600多、700多、800多，我就去做手术去了，太吓人了！报警了，有人在找魏晨，我驳回，直接驳回。度数没长了散光，所以说为什么我又长了散光，又长了度数呢？5年了，真好。你怎么保养的？我就不想它再长了，我觉得它现在这个合适了，我真怕以后越来越高，以后老了怎么办啊？天哪！要是以后真的长到了什么600-700度、700-800度，真的去做手术。多熬夜玩手机，你在开什么玩笑？真假？多熬夜玩手机，真的吗？多熬夜玩手机，你在骗我？你知道他们有些人是那种，就是有些学生，嘛，你就700，什么？你700真假的？就有些学生，他们就是晚上会戴一种眼镜，你知道吗？就是那种可以回度数的眼镜，就是晚上睡觉戴一整晚，然后第二天白天，然后那个视力就恢复正常了，然后第二天晚上又会一直戴，就是会一直戴这种眼镜，就是睡觉的时候戴，好神奇啊！这种我小的时候怎么没有这种？早点休息。好的，我们今天就再过一会儿吧，再过一会儿我们就下了。谢谢我之江点赞。
我们再放2首歌吧，我以为就是最后2首歌，你还真说对了，还真就是最后2首歌，你还真说对了。我本来还想播到12点的。如果不是那天阳光刚刚好，鼓起勇气联系方式我拿到，在球场里那人全部虚假，这很奇怪，你侧脸在闪耀，挣扎反侧，手机还没有关掉，现在给你传信息刚好，玩个游戏不和剪刀，输了你又假装睡着，我能猜到你偷偷笑，明天约我不晚不早，很好，等着接招，为你准备好的绝招，一起走吧，想得到肯定能回答，靠近点吧，在你耳边说句想法，想你感应到，打球持球必须趁早，你是我的太，我甜蜜的烦恼。嗨，小猪，晚上好，小猪，好久不见。怎么往网络切割掉，那句话有没有收到？先把毛掉发送之前，谢小猪的灯牌。啥歌？你是说这首歌是什么歌吗？这首歌叫做《见面就告白吧》。西瓜已经记住，好嘟好嘟，谢谢小猪，谢谢小猪的西瓜。当，好耶！到时候收到西瓜，我又可以2天不买西瓜了，就可以吃2天了。它是520的歌是吧？它的名字就很适合520的歌。等线下载，好，就是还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有线下呢。好，到时候小健别自己先害羞了。不适合单身狗的我们，哲哲你要怎么说？哲哲，我跟你说，你要相信自己，你知道吗？你要相信自己，就不要老是觉得自己单身狗，你要相信自己有一天可以脱单，那你就会很快的，要给自己有下意识的潜意识的信念。谢谢我们空梦老师的灯牌，谢谢小杨的加油呀。孤独症，这怎么个事儿？为什么要相信自己孤独重啊？不会的，怎么可能？空老师应该是属于是直播的时候，他不是老是喜欢直播的时候，就是有时候无聊或者是没人的时候就刷直播，看大家在干嘛吗？空老师来个禁言。我也这么想的，真的假的？你们到时候离线下就害羞，一个二个挨的不行，比我还挨。我已经不相信自己会结婚了，挺好的。我之前不是说我有个朋友嘛，他之前就属于是原生家庭的原因，然后就导致他有点就是他爸妈就在他很小的时候离婚了嘛，就导致他有点缺爱，然后他之前谈恋爱都属于是一个接一个，就是不会空窗期很久，他就是需要有一个人来爱他。但是他现在都属于是那种只想谈恋爱不想结婚，他甚至而且他之前分手了之后，他就觉得说随缘了，就是感觉人还是需要成长，就是他就不会像以前那样，就是很需要就是走出上一段恋情，就是赶紧进入下一段。他现在就是直接一个观念的转变，我当时都是很震惊。我就说他以前这么那个的，怎么突然变成现在这样？我是在说他，就是突然变化的好快。他现在就是属于是感觉就是觉得单身很好，觉得自己一个人很好，然后他也不想结婚，他也是属于是这种。那是玩够了，看透了，也不是。因为我觉得他是三观就是越来越那个了，就是可能慢慢成熟了吧，他就是可能不会像以前那么的缺什么东西。
但是我觉得原生家庭其实真的很影响人的，就是你从小在一个什么样的环境里面长大，你长大之后就会缺什么东西，你长大之后就会想要弥补自己，就是会下意识的想要多去寻找那方面的，就是这种，不是找不到，就是没想找，笑死。父母感情挺好的，那不挺好的？那就是还没遇到，顺其自然，顺其自然就是最好的。当当当当当当。好了，家人们，我们要准备下播了。下播第一件事就吃隐形眼镜，结束了。2岁啧啧，那么小啊，林天，那你是跟着爸爸还是跟着妈妈？好小。跟外婆哦，但是确实我感觉就是会很其实我觉得这样的话确实感觉挺那个，影响很大。谈恋爱就是2个人的事，一旦结婚就扯了很多，就很累。是的呀，就是这样的呀，那肯定是呀。所以说为什么？所以说我那个朋友他其实也是一个观念的转变，他就觉得说，结婚是很久的，就是很长的事情，就不会因为一点点就觉得合适或怎么样就将就。他就觉得如果是一个合不来的人的话，就不能将就这种。行。找到新外婆了，你外公挺那个的，挺开明的，因为很多老年人就是他们不愿意接纳就是黄昏恋。就我外公就是我外婆她走了之后，我外公他就一直都是一个人，而且我外公不会做饭，你知道吗？就是我外婆还在的时候都是我外婆在做饭，然后我外婆走了之后他就一个人，然后就在我舅舅家，然后还在我干妈他们家就是吃饭嘛。然后有时候中午或者是早上他就自己煮面吃，他就每天就煮面，他因为他不会做饭，他就是每天煮面，他就是不愿意重新再找个老本儿。结婚是对啊，结婚是一辈子的事情。这个话题不好，不太正能量。现在我觉得你天挺好的，明天没就是你不会觉得你很颠，看不出感觉，可是感觉不出来。完，第3首歌听完了。哎呀，我的扇子怎么烂了？天天被我玩烂了。下播吧。我今天晚上还要做海报呢，我要争取明天你能不能买票过来？买票过来过去哪儿？明天我还要争取给你们发那个呢，到时候活动的一个流程，就是也不是活动的流程，就是抽奖有些哪些，但是我的东西又还没做出来，所以说只能靠你们脑补了，太恼火了。除了我，他们三个人一桌了，什么好东西才分享，其他得藏心里。说得好，给他拽过来。你们3个人一桌了，是你们那个结婚那个吗？去婚礼的，你们都凑成段了吗？欢迎冰空理会，只剩他们仨了哦。桌子给你们留了，你们。10个变3个了，天哪，桌已经没了，10个变3个了，怎
怎么一下少这么多人？天哪！我都不想去。一开始大家不是都挺那个的吗？大家挺想去的吗？怎么一到现在就是感觉不是很想去了，笑死！一开始大家不是都挺积极的嘛，就挺说起来都挺兴奋的。时间拉得越久，就越可去也可不去，是吧？再不，我准备下播了，再不下播，我觉得我可以12点再下了，直接播到12点了，要不都不得不去。是的，你作为伴郎，你确实不得不去。咱俩跟小猪说红包转好了，咱也不去了啊？真假？到时候白白一个人，太孤单了吧？白白一个人就是东张西望，看不到一个熟面孔。我刀呢？到时候太吓人，到时候白白我寄快递得了，不是。白白要崩溃了，白白说我想不去，没办法呀。不过你们还是可以去玩的，你可以去玩那个啥一下，那个去玩就是那个就是去聚一下之类的，玩一下感觉挺好。好了，家们准备下播喽。敦煌多玩一天，哎呀，我也好想去敦煌。我也不去了，你知道吗？那你不去，那昊天哥的那个怎么办？他的伴郎怎么办？你这也太那个了吧？他临时也找不到伴郎呀，他重新找一个。你们这也太那个了吧？临时水他，现在去退机票，他到时候直接飞过来打你们，因为你们这儿临时都水他。好了，家们，我们准备下播喽，下播喽，大家早点休息哦。我要去取引擎去了，留桌了，不去不太好。对呀，阿欧去呗，去了跟他们一起玩。晚安，大家晚安，早点休息，拜拜。记上，大家早点休息哦，拜拜。